丽泽简桥是座有着鲜红色的钢拱桥，但它以前有个简单直白的名称——捷径桥，好记又好听。人生无捷径，但有捷径桥，可惜被改名了。丽泽简桥不好记又不好理解意义。趁着天气正好，近距离看看桥面和桥体，看看下游，看看上游。天气好时，可以看到龟山岛，不知道大家是否能看到？